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5年的9月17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73篇约伯记40章第6节到14节，42章第1节到第6节，路加福音22章31节到33节，54节到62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承认。承认并不是一件非常容易的事情，很多时候人们为了面子的问题呢，不但不愿意承认自己的问题，而且甚至还胡乱怪罪，好像怪罪了别人，自己就没有问题，自己就是做对的了。最近在台湾的政坛有许多重要的案件都可以来当例子，其中比较大的一件就是国会呢，在野党他占了绝对的多数，却在会期的当中呢，胡乱的强行通过税改，然后就发现大问题了，甚至还在这个还用非常不文明的方式将行政院的复议案给驳回了。现在呢才发现说，计算混乱错误，实际执行也有困难，甚至有些就是比以前领的还要少。但是这些强迫闯关的在野党却不愿意承认自己的问题。约伯在遭遇迦难的时候也一再的抱怨，虽然圣经说他是一个义人，可是一直论到最后，他就要变成一个自以为义的人。他鲜少检讨自己，后来在跟他的3位朋友一直的辩论的当中，当然也带给他有思辨的一个机会。到后来他面对上帝的时候，终于承认了自己的不足，承认了自己过去并不是真正的认识上帝。圣经约伯记40章第6节到14节，是42章第1节到第6节的经文这样说道：于是上主从旋风中向约伯讲话，你站起来，像一个有勇气的人，你要回答我问你的话。你想证明我不公道，你自以为有理而指责我不对吗？你像我一样强大吗？你能像我一样发隆隆雷声吗？如果你能，要以尊贵庄严做装饰，以尊严做光荣做衣服。瞧那些狂傲的人，向他们发怒，贬低他们；看那些骄傲的人，把他们拉下来，把作恶的人击溃，把他们都埋葬了，把他们都捆绑在阴间里，这样我就会称赞你，承认你为自己打了胜仗。42章第1节。于是约伯回答上主，他说：上主啊，我知道你事事都能，你能实现一切的计划。你问无知的我怎么能够疑惑你的智慧呢？我讲论自己所不明白的事，奇妙异常，不能领受。你要我留心听你的话，答复你提出的问题。从前我听别人谈论你，现在我亲眼看见你，所以我对说过的话觉得羞愧，坐在尘土与炉灰当中来忏悔。承认的另外一边相对就是否认。彼得呢，他就是新约当中这个否认的最佳代表人物啊。耶稣基督曾经在彼得誓言要陪同他无论上刀山下油锅他都愿意。可是当耶稣基督其实是看透了他，并且预言他将会3次的否认耶稣基督是主。
在今天的经文，路加福音22章31节到33节、54节到62节，记载了这一段的史实。耶稣又说：西门，西门，撒旦已经得到准许来试探你们，要像农夫筛麦子一样来筛你们。但是我已经为你祈求，使你不至于失掉信心。你在回转归我的时候，你要激励你的弟兄们。彼得说：主啊，我愿意跟你一起坐牢，一起死。这时候他们抓住了耶稣，把他带到大祭司的府宰去。彼得远远的跟着，他们就在院子里面生了火，大家围着火坐着，彼得也混在他们的当中。有一个婢女看见彼得坐着烤火，就盯着他说：看，这个人就是跟他一伙的。彼得否认说：你这个女人，我不认识她。过了不久，又有人注意到他，说：你也跟他们一伙的。彼得又说：你这个人，我不是。大约再过了1个钟头，另外一个人一口咬定，毫无疑问的，这个人就是跟他是一伙的，因为他也是加利利人。可是彼得说：你这个人，我不懂得你在说些什么。他的话还没说完，鸡叫了。主转过身来，注意看彼得，彼得就记起主说过的话：今天在鸡叫以前，你会3次说你不认识我。彼得就出去痛哭起来。基督徒需要真心的面对自己，要能够承认自己的软弱不足，才能够承认并且接受耶稣基督成为我们生命的主。诗篇73篇，因为今天的经文比较长，而且我们前2天都有读过，要请兄弟姐妹自己来阅读。感谢主耶稣基督为我们牺牲生命，并且赐给我们所有愿意相信的人救恩以及永恒的生命。求主帮助我们谦卑，愿意承认自己的软弱与不足，能够坚定的心来靠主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